六千堂波第一课。摸了对啱间堂卡摸，贪心的老婆婆和母鸡。我妈，从前，摸了洗了卡摸鸡约巴人。有位老婆婆有一只母鸡。卡摸提宁得了公鸭人当娃人。那只母鸡每天都下一颗蛋。摸啦提啦云云波内。那位老婆婆长久以来，公鸭撒狗糖，葱狗羊穷瓦人，都有鸡蛋可以吃，也可以卖。宁记摸啦提伊。有一天，那位老婆婆心想：卡莫迪尼玛吉啦，公鸭日日来东起面读。这只母鸡每天只有下一颗蛋。卡莫提可帮我呢？如果挖开那母鸡的肚子的话，公鸭苍妈得几度拉起人，所有的蛋将能一次得到。顶着三内卡莫提塞巴人，如此想后，便杀了那只母鸡。因囊卡莫提可巴内公鸭即将马托，但是从那只母鸡的肚子里，连一颗蛋也没有得到。马塞卡莫受将修瓦人。不仅如此，那只母鸡也丧失了性命。挺着松掌，因此之故，摸了让你鬼巴写着给巴人。老婆婆自己感到十分后悔。提内松地，从此以后，摸了啦公鸭撒狗糖冲狗帕拉夏克。老婆婆不用说是有鸡蛋可以吃，可以卖。公鸭米拉羊通狗没把恰掌。甚至连一眼也看不到鸡蛋。心度千波穷瓦人，因此内心感到万分的难过。生词。对我贪心、贪婪、兼者、具有者、莫拉克、老婆婆、老奶奶、卡莫、母鸡、我妈、从前、往昔。宁得的，每天、每日。公鸭、蛋、卵。公鸭冬，下蛋，
产卵。云云波，长时间。撒揪，将吃的。葱揪，将卖的。宁吉克，一天。扣巴，肚子。握把，握把，挖开，挖掘。仓吗？所有，全部。叠制度，一次地。Rakba，得到。顶着，如此。散吧，散吧，想，思考。碎吧，碎吧，杀死，杀害。银囊，虽然，但是。马 top， 未得。马塞，不仅。soak， 性命，生命。shurwa， shurwa， 丧失，失去。挺着松掌，因此之故。让你，自己，自身。鬼巴，后悔，恶作。写 jack， 非常，十分。叶把，叶瓦，生，产生。提内松地，从此以后。Pershak， 更何况，不用说。Mik， 眼睛。通究，将看见的。恰把，形成，变成。长，因此，所以。Semduk， 难过，伤心。琼瓦，囧瓦，升起，出现。